بعرف حسيت بأسف إيه كتير زعلت حسيت كأنه أخواتي无家可归啊，所以我们就趁这个机会万众一心来包这个粽子，把义卖的钱来全部交给他。虽然非洲离我们很远，我们澳洲实在是太有福了，所以我们有福的人，那为这些受难的人，我们要为他们多做。